各位朋友，大家好啊！这边是高雄市左营区建业南村，我是吴忠诚。我先跟各位聊一个我们建村里面的一些所谓的典型在宿习哈。虽然他们不是什么伟人，也不是什么那个特殊的那个有特殊才华的人，可是他们对我们的影响有一定的影响。我今天举的这个例子啊，因为这个人的名字我不知道。啊，我们只叫他外号，他的外号叫飞利高，啊，也只有是限于我们自己了，因为不知道他名字姓名，这位长辈我们就叫他飞利高。为什么叫飞利高呢？因为他自己啊，这个人如果是在左营啊，在左营建业新村或者和群新村这一代人，大概都见过这个人。他常常在中山堂那个电影院在放映电影的时候，大家在准备要入场的时候，他在人群当中他会表演一些东西，一些小玩意儿。那些小玩意儿就是中国大陆所谓的小制作哈。他是用什么？为什么叫飞利高呢？他曾经用一个东西哈，这个玩意儿就是洗衣板哈，那大陆叫搓衣板。那个现在已经没有人用了哈。如果说各位这个以前有看过哈。那个以前职业洗衣服的人，他用的这个板子是这么比这个宽的四五倍，然后很厚，跟那个菜板一样厚，啊，洗衣服。现在有洗衣机之后，这个已经几乎没人在用了啊。那这个东西用久了以后，它会自然的这个风化，会风化成这样，烂了啊，这边沿就像这样烂掉，这可能只能当柴烧或者是丢掉啊。可是那位老先生哈，我记得最清楚，为什么叫飞利高呢？他就是用锯子把这个锯下来，锯一块这个东西之后，他用手拿着这个东西哈，在前面钉一个钉子，然后放了一个那个螺旋桨，他自己做的螺旋桨，就是那个竹蜻蜓的那个螺旋，你拿一块竹片哈，这个我们都会做的，切两刀就可以做成一个螺旋桨，把它钉在这前面活动的。然后他拿一根棍子在这上面这样子来回的这样子拨动，经过这个震动之后，传达到那根钉子的时候，那个螺旋桨就被它震动，然后原来从震动变成旋转，然后越来越快，越来越快，他就跟大家讲说，那个叫做飞利高，所以我们就叫他的那个，就把那个飞利高作为他的那个外号。他的大名，尊姓大名我始终不知道，我问过几个人哈，几个。童年玩伴，他们依稀有记得有一点这个印象，但是印象不大。但是因为我喜欢 DIY 嘛，我喜欢自己动手做劳作，所以我对这种哈有特殊手艺的人，我的记忆力特别强烈。这位先生，我曾经问过我爸爸，因为我们去看电影都是跟我爸爸一起去看电影。那我爸爸当然也看过他在那边表演嘛。这个人除了会弄这个小玩意儿之外，他还有很多其他东西。有时候玩小魔术啊，当场教我们小魔术，或者是橡皮筋啦，或者是扑克牌什么东西。那这个人他戴个深度近视眼，年纪很大，他抄的是那个北平口音，或者是东北口音。我曾经问过我爸，我说：“哎呦，这个人哈，好像学富五车嘛哈，才高八斗。”我爸说：“你不要小看他哦，他儿子是海军技校毕业的，海军机械学校啊，以前那个后来合并成那个中正理工学院。”海军机械学校以前是海军培养机械人才的，专门培养机械人才、工程师人才的一个学校。那他儿子好像也当过什么轮机长之类的吧？依稀的印象是这样，因为那个他儿子我也没见过。但是最主要是这个老人他退而不休啊，他在早就是退休年龄，然后他退而不休，他继续在每天在那边看书。他也不，我想这个人可能不会打牌，因为你看他。他有时候在那个中山堂前面教人家什么，教人家那个英文单字怎么背。他突然有点心得之后，他就马上就是野人献铺，当众教人家说怎么念啊，矫正人家发音怎么样。他突然有一些心得。我觉得那个时代没有网络哈，这个老先生如果现在活着的话哈，活在这个时代的话，他绝对是网络上面绝对是，而且他是自媒体专家，一定是因为在那个看电影的时候。要入场的时候，几百人在那里等待，在那个场面，他会没有任何害羞的，每次都展示不同的东西给大家看，啊，所以我是觉得这个有时候啊，
有一些典型啊，他不是不靠言说，也不是靠什么特殊或者是容貌什么，这个人，长得什么样我大概还画得出来，但是呢，最重要就是他启发我们去对周遭的东西啊废物利用，啊，再做一些小制作，还有一些他的读书心得。那其实我们发现到那个我们现在看网络上面很多节目啊，益智性的节目都是这样子啊，都是他有某种心得之后，他这个不愿独享，就拿出来跟大家分享。所以像那个老先生哈，我希望在这个现年大概60几岁哈，到70岁以上的人吧，因为这个老先生应该早就名列仙班了，一定看过这个人。但是他大概是住在合群或者是住在建业新村的大概尾巴路那个左右吧，大约是这样。但实际上住哪里我已经记不起来，但是我知道这个观众里面有我们的老街坊，大家可以去回忆一下这个先生啊，他的尊姓大名我一直很想知道啊。那刚刚就讲说，典型在树习，这就是我们的眷村文化的一种典型啊。以上就是跟各位分享的这位啊，菲利高先生，谢谢各位。